由高雄职场侍奉合一中心主办的第1届高雄职场论坛，9月9日在高雄林良堂登场，邀请专家学者就 AI 人工智慧、ChatGPT 科技趋势、职场转化的面向进行分享。凝聚31间教会，超过200位参与者，在专题信息工作坊中彼此交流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做科技的，请不要排斥这些事，你要拥抱它，你要驾驭它，让这些科技能够被上帝的 Ecclesia 来使用。这样的聚集，大家可以来彼此帮助，彼此来成全。这些有经验的、有属灵生命的这些职场领袖，这样来祝福更多的人。所以，为什么我们的信仰这么重要？让你事先去看到未来的机会在哪里。那这些机会其实最近就是在 AI 里面，就是在整个 AI 的产业的变动，把半导体的产业跟资讯的产业再往前推一波。我们会继续的举办像职业训练，让他们来帮他的公司转型，也顺便来教导这些年轻人，可以在创业的路上，或是在新的产业上不要被淘汰。论坛中，透过跨界、跨城市的连结，汇聚丰富的观点，迎接科技趋势。面对 AI 科技新浪潮，基督徒需要理解上帝掌管科技，需要透过练习、理解与应用，用合神心意的方式善用科技。有一句话就是我们常挂在嘴上：我好忙，我忙不完，我忙不过来。那实际上是什么？是你有太多事情是碎片化的。如果透过 AI， 你透过手机解决你碎片化的时间，然后让你碎片化的时间一解决的时候，其实你的生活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去跟家人的相处、跟孩子相处、跟父母相处，甚至更多的牧养还有亲近神。科技快速变化的时代，属神的儿女领受上帝治理的权柄，如何在真理的根基上积极学习，让 AI 科技的应用也为福音效力，确实值得省思。以上是 GoodTV 新闻中心高雄采访报道。